他的走路姿势很怪，看着很是不协调。不过大家要知道，在赛场上走路不协调的人，往往都有着辉煌的过去。这个人就是本田车队的经理 Alberto。马奎斯的骑行风格是比较激进的，但是在 Alberto 眼里，马奎斯还是太保守了。当年马奎斯把罗西撞倒，引发了巨大的争议，而 Alberto 事后却是这样教导马奎斯的 ：“Eso no fue un problema grave para nada. ¿Cuántas veces ha pasado de No, ha pasado y pasará. y pasará y pasará? Cuidado, que pasará. Es que son carreras. 有意思的是，只要马奎斯因为激进而受到赛会的处罚时，Alberto 就会去申诉。在他看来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Alberto 出生于一个赛车世家，在家族的影响下，他很小的时候就接触了摩托车，之后顺理成章地成为了一名赛车手，并且他还是首位在西班牙赢得500cc 比赛的西班牙人。但在一次事故后，他的大腿里多了一些东西，他不得不告别他的车手生涯。但 Alberto 不愿就这样告别赛场，他开始帮助年轻人来参与这项运动，比如大家所熟悉的带刀侍卫小丹尼。当年小丹尼已经在家里摆烂了，因为他的家庭已经支撑不了他继续比赛了。幸运的是 ，Alberto 成为了他的领路人。还有一位就是战神斯通纳，这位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。They decided to race here in Spain. I proposed them to stay here in this environment, which is my father's house. If give us all a good hosing if we were the road, and we certainly would have. It would have been a lot harder to survive if we hadn't had support like that. 2023赛季，马奎斯决定离开本田，而作为车队经理的他是这么说的 Every person is free to do what he wants in life. 或许 Alberto 也想说出那句别走，但他也清楚，如今的车队只会让马奎斯更加痛苦。从车手到教练，再到车队的领导者，无数的年轻人在他的庇护下茁壮成长，造就了一段又一段的神话。从1993年一直到2024年，他几乎将自己的大半辈子都奉献给了赛车事业。虽然现在本田车队的成绩不太理想，但我相信他能够带领车队重返辉煌。正如他说的，如果你认为这就是结局，那你就不了解赛车。我们度过了非常好的岁月，但现在我们正在遭受痛苦，但我们会改变它，因为有反抗就会有胜利。Alberto, gana que más resiste, gana que más resiste. Tú lo dijiste. Gracias, Alberto.